最近千万别淋雨，因为它有毒。我知道你可能不信，但真有人遇上了。为了敬你大家们平安暴富，下面3个春日禁忌务必刻在脑子里啊！一，别淋毒雨。如果你最近淋过雨，回家后突然感觉难受、有发、还咳嗽，你已经中招了，因为现在的雨有毒啊！以前春天下雨那是树叶的清新味，现在是很奇怪的塑料味，所以经常骑共享单车的臭宝应该早就注意到后轮限定款了。当然，你可以说是车座的材质不好，那这个呢？你看这是雨吗？腐蚀性太强了吧，我擦都擦不掉。金属都扛不住，你的小脑袋瓜能顶啥？尤其前阵子还发生了一场石油雨。虽然咱家的护国神山青藏高原可以把毒瘤1分为2，它基本飘不过来，但咱们还是有备无患。最后说一句，感谢祖宗严选，我爱深山。2，快递盒的胶带，这个胶带，这是能让你小命的祸害，因为它是玻璃纤维做的，只要你稍不注意，一拉一拽，玻璃纤维就会扎进你的皮肤里，很难拔出来。就算去白房子，也正经得遭不少罪。冷知识：玻璃纤维是一种无机非金属材质的玻璃丝状体，单丝直径在几微米到10几微米之间，约等你头发丝直径的几10分之一。那你身边的日用品，筷子、帐篷、雨伞、风筝、大风车的扇叶、座椅、灭火毯、石棉瓦都是他做的，还有路边的栏杆。最阴了。只要你随手一打，猛扎你，万一中毒，千万别用手的话，赶紧找到距离你最近的移动水源，使劲冲洗手部10分钟，再用粘性物品反复粘黏，把小纤维带走。3，桃花边。老话说得好啊，桃花坞里桃花暗，桃花庵下桃花仙。春天来了，虽然桃花很美，你也 OK， 但如果你敢斗胆在桃花树下打卡，亲，你完蛋了，因为春天不只有桃花开，还有桃花边。同学呢，当时觉得他自己在学校是最帅的，觉得就是有很多女同学啊，就是都喜欢他。虽然不致命，但确实毒瘤。众所周知，春天是精神问题的高发期呀，女生也没能逃得过去。一旦中招，只有电休克才能重启大脑。要是真被你用，那朋友圈文案我都帮你想好了。春天很美，微风。最后把提醒的话说完了，该说正事儿了。我最近呢想出去踩雷，你们踩过的坑、吃过的亏、交过的智商税，告诉我替你们出马排雷。